其实我自己的梦想啊，其实我一直想做的事情就是在舞台上发光。但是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舞台上的发光其实是希望能够传递给你们的，所以这个舞台上的发光才有意义。对，啊，我会只要准备舞台，我就尽全力准备最好的舞台给你们。就是其实说实话就是我没有什么经验啊，我来到这里也算是我。 进入这个圈子开始的第一次的公开的去摸索尝试，然后和亮相。其实虽然我没有什么经验，但是其实我来到这个节目，就是想给大家呈现一个我原有的、一直往前冲的，然后从来不退缩的样子。每天就是都会换一张手机壁纸。 然后那个壁纸就是我喜欢的各种演唱会现场舞台的照片，我觉得很好看。然后，它是我梦想中出道舞台的样子。就是觉得，其实跳多少遍主题曲，现在想想都不累，都觉得很值得。能够被制作人们看到，我觉得一切都，很值得。就我可能。 还会是原来那个有些无聊、有些单调的罗一舟，但是我绝对不会再是那个怀疑自己不能够被大家看到的罗一舟。被你们看到，我觉得已经是从不可能变成了可能。我们就继续彼此照耀、彼此温暖下去就好啊。我们慢慢来，对吧、啊？就每一个阶段，每一个。 也是你们跟我一起熬过来，所以就胜利的成果也是我们一起去迎接们其实你们对我的付出我真的有看然后所以我才觉得说，要在舞台上好好就很开心 然后我也很期待有一天我们能够真正的相遇。我觉得你们还挺懂我的，就是我也觉得我们都是双向的，就是你们也是我的星星，所以我们就是做彼此的星光。我知道我们之间的传递的东西永远不是单向的，是双向的。我们在做的事情是一起去完成我们的梦想啊！我们永远在做的事情，我觉得就是。 互相成就，互相成就更好的我们。然后我之前不是有一句口号吗？轻舟已过万重山，撸起袖子加油干。好、哦，我觉得现在我们也可以反过来说：撸起袖子加油干，轻舟已过万重山。就是小船呢，撸起袖子划过千千万万座山，来到你们面前。 但我现在觉得，我们的游轮也准备好了，我们现在一起出发吧。嗯，对未来我也有一些期许、啊，我会觉得，既然我们从这里出发了，那我们就要一直走下去了。我对未来充满信心，我也希望能把舞台做好，能够去够一够那个艺术的门槛，然后能够跟你们去更好的合作。啊、呃，希望未来能够让你们继续在更大的舞台上。 你永远爱这个笑容。我尽可能以后，不管是在舞台上还是舞台下、生活中，都带给大家这样的正能量。我以后在生活中还是不太好的，所以也会给大家去感谢人气满满的。这几个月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是，我收获了你们。我们在这个路路上过程中慢慢相遇，但是他们。 会很珍惜我的梦想、嗯。我会，觉得说我应该更加的去给他们呈现更好的那个，嗯、呈现更好的。不然的话，我感觉真的很会对不住他们了。我会有这样的感觉，他们就是像家人一样去关心我、嗯，所以我就觉得、嗯，他们是很值得我去珍惜<对>、嗯，他们是很值得我去珍惜和保护的，嗯 刚才不是有一幅画吗？说以后要看彩色的世界，走彩色的路。嗯、呃，那个路是我们一起走的。嗯。